中国电影报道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艺兴。其实我们看到艺兴现在也有很多关注慈善的一些举动哈。对于这个公益这个东西，其实我不是现在开始关注，我从小学开始，小学的时候学校就有这种爱心捐赠、捐款。就我更加比较提倡的是，不是说我去带领他说，哎，我捐了多少多少钱，怎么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个不重要，我觉得这最重要的是，就是说，你能有这份心去尽这一点点责任。因为我外公外婆都老师，也教历史，也教语文什么，所以我的整个家里的人们给我的是这样一个环境。可是不管怎样，也改变不了我。在国家大事面前，我看到张艺兴都很明确的表态，而且是第一时间站出来，而且是我觉得是没有任何其他顾虑的。我觉得作为一个中国人的话，喜欢自己国家这是理所应当的，这是个本分的事，没有什么觉得我觉得什么值得炫耀、值得多讲，我觉得就是这就是理所应当。这个毋庸置疑的，这都很正常，我能做的也就这些。希望所有更多的年轻人来学好历史，好好的把眼光放长。